前方明明绿灯，公车怎么一动也不动？仔细看，车头前站着一名蓝衣男子，他以肉身挡住公车，怎么回事？车上乘客一头雾水。从另一个角度看，男子跨大步过马路，就是为了拦住眼前这辆295公车。公车295已经过站，到了前方路口等红灯。丁姓男子发现自己错过了这班，就要再等30分钟以上，坚持要在这上车，司机不肯，双方僵持不下。77岁丁姓男子29号早上10点多算好时间，要在捷运辛亥站牌搭公车，但他表示公车提早3分钟进站，让他来不及上车，及时拦住了公车，司机却不让他搭乘，气得挡在公车前僵持至少10分钟，车上乘客受不了，赶紧报警。刚刚一到这边来说，他从那边过来了，然后就拦我车子，就坚持要上公车。然后我就说就不能上，因为我这边已离开公车主道区，然后我就坚持不让他上，他就站在那个路口就。司机好无奈，为了避免民众有追车行为，以安全为考量，只要过站就无法上车，一切都是按照公司 SOP 处理。捷运辛亥站还是中间站，更没有提早进站的争议。提早的部分是以我们首站发车触发的时间为主，是我发几分钟就几分钟出来，那如果是说提早的话，就是超过的时间，那就是我驾驶按规定会惩处。每天路况都不一样，公车多少都会提早或是误点，本来早到的公车被这么一挡，其他路线反而打延后。虽然男子在警方劝说下离开，但客运公司还是要提醒民众，不想错过公车，提早到最安全。 TVBS 新闻张志明、汪湘台北采访报道。